梗嘎亚基努是太鲁阁族织布机工具，工具原料来自于自然，也取自自然，透过挖凿、雕刻和打磨，完成了能编织出美丽布匹的梗嘎亚基努，体现了太鲁阁族祖先的智慧。透过这些工具，织出象征着太鲁阁族的文化以及传承，让织布不仅仅是工艺，更是文化的存续。